来教大家如何通过异响来判断发动机故障。发动机啊敲缸异响，发动机啊皮带异响，机油泵异响，三通四位阀异响，活塞箱断裂异响，平衡轴异响，电子节温器异响，发动机轴瓦异响，发动机气门异响。怎么样？你学会了吗？关注我，交一个懂车的朋友。